妈，我汤都烧好了，好，可以烤了啊。要多久啊？这个8小时。好了，哇，好香哦！放在烤架里再烤一下。太香了。哇，这个是滋滋冒油的吗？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，给我你灿来，可以吃了。有没有流口水？已经流出来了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。好了，是不是很香啊？好香，好吃。可惜香还在坐月子，这么好吃的美味肯定不能错过了。来，再来一块。